今年是5·4运动105周年，中华人民共和国建立国75周年，6·4民运35周年和香港反送中运动5周年。在这一连串的周年日之间，我们特别邀请了中国政治学者蔡霞老师再次来上我们的节目，同我们大家谈一下文革以后中共党内民主力量的演变。蔡老师你好。汪浩老师好，石板老师好，大家好。石板先生好，大家好。蔡老师，我们最近组织了一连串的关于这么多周年的讨论节目，那特别请你来谈一下中共党内民主力量的状况啊。我有一个基本问题，就是中共是一个列宁主义的政党。他自己宣称他是实行民主集中制的，但实际上只有集中没有民主啊。这个在一个列宁主义政党的体制中间，党内民主力量有可能生存吗？这问题要看你怎么说的，说它绝对不可能生存，这个也不客观。事实上，我们讲那个民主集中制啊，它在党内是一个组织原则。但组织原则呢，它民主这个词它总是要顶着的，那么就要看什么？就看在党内它的这个各派力量之间，它的互相博弈和它发言的时机，以及它对一些问题提出了党内的各种反响，这个各种因素影响，有可能在某些问题上，大家还是有讲话的可能性的。但是呢，如果到了关键的问题，博弈很激烈的时候，包括现在习近平用这种高压恐怖治党，那就显然是不可能允许党内有任何不同意见的。这个时候，党内民主的声音没有，换句话讲，党内民主的力量它也就不存在。但是过去中国共产党多多少少它还是存在着一些党内民主的力量的。否则你就很难去解释为什么在毛泽东去世以后，他这个党内很快的他就能够把党内当时的那个就是权力格局做了一个比较大的改变，而且打开了后来80年代的整个这个中国政治解封的这么一个局面。这个应该讲就是民主是在人们心中，它的力量是蕴藏在这个就是说。怎么讲？就处于一种蕴藏和潜伏的这个时机。如果说它的环境条件有利于它，就是说，发出它的民主声音的话，这个党内还是有可能存在的。那你刚才特别提到了毛泽东去世以后发生的情况，特别是1970年代末、1980年代初的时候，文革结束以后，中共党内有检讨过导致文革的体制原因吧？中共为什么会发生文革？这个问题有没有做过一个比较深刻的检讨？可以讲啊，我觉得中共党内实际上对于制度问题，就是体制问题啊，他的认识一直是处在一个非常迟缓的过程当中。过去中国共产党他强调的就是党的工作方式。你看毛泽东他在40年代，就是48、49年写的篇文章《党委会的工作方法》，还有什么党的作风这之类的，他来讲解决问题的方式方法呀，解决问题走群众路线。从制度上来讲，怎么能够保证大家说话的权利、发表不同意见的权利，乃至于就党内有个互相制衡、互相监督，这个在制度上是完全不存在的。所以我们讲呢，这个因此在毛泽东去世以后，全党在反思这个文化大革命的经验教训，乃至毛泽东晚年的错误的时候，很多老干部他是从一件事一件事来提出问题的，包括就当时谁怎么讲，另外一个人怎么讲，情况是什么样的，就是由事扯到人，再由人扯到事，但是很少有人去扯，这是一个体制上的根本性的问题。只有谁提到了这个问题呢？邓小平。邓小平在1980年8月18号的那个讲话当中，就是党和国家领导制度的改革，在这个方面，他在这篇讲话当中，他从这个党出现这么大的问题，毛泽东晚年错误以至于带来的深重的灾难，从这些个问题的总结上，他讲说，如果制度不好，好人也会犯错误。毛泽东那么伟大的领袖照样犯错误。他讲了，制度好，
可以使好人充分干好事，那个制度不好，那么就是好人没法干好事，而坏人呢得不到惩罚。所以呢，他那个时候开始提出来，就是制度问题带有根本性、全局性、长期性、稳定性，这是他从制度这个角度去讲如何去发展党内民主，或者讲改变党内的这个领导体制。但是邓小平这个讲话应该讲是很有分量的，但是问题在哪里呢？就是全党对这个问题的认识仍然是不够的。所以邓小平的这个讲话成为邓小平在这个国家政治体制改革、党的制度改革方面的，它是一个思想的高光点。从那以后，他再也没有讲过诸如此类的这么就是有分量的这个话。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中国共产党实际上在制度问题上来讲，是很少有人反思到一个相当的深度或者高度的，这个就不存在。因此后来尽管邓小平和中共党在对，我看中共党的12大以后，他们已经就是重新修改党章，也立了很多一些新的制度，包括1980年党内政治生活若干准则，这些个立起，这是很不容易的。但是后来随着党内的情况的改变，结果他就有很多东西逐渐又回到过去习惯性的老路上走，所以党内的民主始终没有能够很好的发展起来。石板先生，从日本来啊，日本自民党长期执政，但是他一直是党内有派系的，而且是公开派系可以运作的啊。但是毛泽东有说过，党内无派千奇百怪，他也认为党内是有派系的。可是共产党好像从来不允许党内有派系的正常的运作啊。那你觉得这个列宁主义的政党或者共产党也好，不允许有派系运作，是不是也是扼杀这个党内民主的一种方式，一种根本原因？不，我觉得这个人要分成派啊，是个天生的这个天性使然啊。就是很多时候我们看到有3兄弟，一定有分成2派嘛，有2个关系比较好，有一个比较疏远一点嘛，这是人的自然而然的形成的一个东西。这个东西你要否定的话，其实是否定人性。我认为一切最重要的呢，还是就是一定要有透明性。就是说，其实我们看到，我们先不提中国共产党，我们提日本共产党。日本共产党其实是一个每次都参加选举、国政选举、地方选举参加，是一个经受完全民主历练的一个政党。但是说他这个政党呢，他因为采取民主集中制，就是我们开会之前，我们在密室里边我们可以畅所欲言，但是最后投票决定，然后少数服从多数，然后我们有什么议论，我们都不说出去。他是采取类似共产党这种，我认为已经充分民主了。但是在这种情况下，日本共产党他也走过很多的弯路，而且到最近，日本上一个委员长叫志卫和夫，他从2000年上任，一直到2024年，做24年，然后这几年他选举一直赢不了，就是他的这个国会议员的席位数多的时候有将近30人，少的时候就变成10个人以下了。不管是输赢，他都不担起责任，然后会讲一套天花乱坠的责任，就是分析，然后就最后党内出现反弹。就在去年，就有人公开写文章，日本共产党内，然后就说志卫和夫应该下台。结果日本共产党第一个反应是把这个党员开除了，就是你把党内的意见公开化了，这个你可以在党内提，但是你不能在外边说。这个人就被开除了，但是说迫于压力，日本共产党不得不在今年让志卫和夫下台，换了一个新的一个女性的一个人。但是说大家，我想也有可能又是几十年下去了，因为这个即使经历这个怎么说呢，媒体的公开监督，日本共产党有一段时间啊是形象非常好的，就是说，日本过去共产党有个领导人叫野坂参三，野坂参三呢，他就是说，常年在担任日本共产党的最高领袖，担任了几十年。但是说他活到100岁的时候，然后呢，突然之间，苏联解体嘛，查出很多资料，查出他在年轻的时候，在苏联的时候出卖过自己共产党的同志，然后就因为这个日本共产党的开会决定开除他的党籍。所以说他100岁躺在床上，大家去宣读开除他的党籍，他一辈子贡献的共产党把他开除党籍。当时这个事情在日本媒体
评价非常高，说你看别的政党就没有这样的事情。但是说呢，现在看起来呢，他这个民主集中制其实是一个怎么说非常密室操作了。他出的结果是怎么说呢？是当时的最高领导人的意向反映出来的事情，而并不真正的民主。而相反，日本的自民党，大家可以随便畅所欲言，就是说，比如现在日本的岸田首相要解散各个自民党内的派系，然后麻生太郎第一个不同意，然后公然在媒体上说嘛，然后最后岸田跟麻生两个人去谈判。媒体记者全等在餐厅门口，然后呢，他们两个说的什么一出来，都有人爆出来嘛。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呢，自民党就是岸田他想独裁根本没有办法嘛，因为声音不停的冒出来，所以日本自民党到现在为止是一个党内非常民主的政党，而日本共产党因为他采取民主集中制的话，所以他有的时候突然民主一点，有的时候特别不民主，但归根结底的他是有一个独裁的一个体制的，一旦他出来一个独裁者的话，这个就是完全没有力量把他扳倒的。其实刚才施万老师讲的这些情况啊，我一边听一边其实脑子里挺有感触的。首先第一啊，就是列宁主义的政党，他在党章上就过去的立党的规定，就是说党内不许有不同的那个就是派别存在。所以如果说只要有派别存在，他都会把它叫做为是所谓现在习近平所讲的非组织活动，这就是一个阴谋集团。或者讲的野心家，这些词指的是什么？都是指的党内的这种各个不同的派别。但是海外呢，又给中国共产党加了很多这个名称，比方什么江派啊、团派啊之类的派，是吧？好，那么后来他就问我说：“你究竟怎么看这个是有没有派？”我说：“客观上讲，就像刚才石板老师讲的，就是党内啊，它一定是有分不同意见、不同倾向的，它自然而然就有可能形成。”各种各样的派别，但是中国共产党呢，它也形成过诸如此类的。但是我后来跟那个新华社的那个记者，就是我们通电话的时候，他问我，我就跟他讲，首先我说我说有几个名词你记住，我说呢这几个词我们呢要分辨它，首先就是政党，然后就是派别，然后呢还有就是帮伙，还有就是山头。我说你看这4个词啊，怎么看？我政党是讲的现代民主社会当中的这个不同的这个利益倾向、政策思想，或者说不同的价值目标，使他们走到一起去，形成一种政治活动的团体，它有可能就是政党。我说这个呢是一个现代民主制度社会当中就是可以合法存在的政治活动的团体，但是中国它不是一个现代民主政治的国家，因此它就不可能真正有现代民主政治环境下的一个现代意义上的政党。所以我们一直认为，就中国共产党它实际上是一个中国传统社会当中江湖社会，就是江湖那个会党的这种色彩，它很强烈的政治色彩，但是它又有江湖会党或者说江湖的那个就是我们讲帮会组织的这个特点。因此呢，我说所以党这个词究竟怎么辨析，不要以为都加一个党这个词它就真的成了党，它不是的。所以呢，当时那个时候大概是2006年吧，我当时跟他讲说，这是第一个词要我们辨析的，第二个词的辨析就是派。我说你知道在现代政党内部的它的派别怎么产生呢？就是基本的价值体系大家目标价值观念是一致的，但是对于当下的这个社会政策它是有分歧的，因为有各种政策和现在的这种进行的某些解决某些问题的思路和这种主张不一样，然后这些人群自然而然形成了不同的观点、不同的意见，它就形成了党内的这种派别。但是在中国共产党党内，它不存在这一类意义上的派别。我说那么中国共产党有什么呢？客观上讲，它有没有不同的人群？它自然而然这就抱成了一个小团或者一个小帮伙呢？有。我说你就比方说毛泽东在延安时期，当时讲的是什么？是山头主义。
毛泽东讲过说，我们的干部来自五湖四海，在那个中央委员的这个就是席位的分配上，要照顾到各个山头。所谓讲的各个山头，就是讲过去的就是各个根据地，还有各路军队。然后它自然而然在那个就是过去暴力革命的这个过程当中，它形成了就是地域上的格局和编制的不一样，然后它慢慢就形成了这种传统的力量，就传统的这个形成的这么一个自然而然形成的山头主义。我说，因此呢，在党内呢，它是没有那个政策分析意见上的派别，但是它有历史形成的山头。我说还有一点是什么呢？就中国共产党正因为它不是一个现代政党，因此他在党内有没有这个关系疏远，有没有关系亲密的人群，不同人群之分的有，但他这里边那个连接纽带是什么？我觉得就是说，它的纽带是利益。所以他人对人的依附关系是相当强的，比方说老上级呀，那个老部下呀，这个或者说有个什么就是背景啊，有个什么样的那么这样的他就人对人的依附，私人的这种就是关系连接成的这个不同人群，然后又有不同的利益连接，这个时候他们就有可能形成不同的这个帮或者不同的伙。我们在外面来讲，所谓讲的派，实际上在中国共产党内，可能就要把它看成是帮伙。最突出、最鲜明的这个帮伙，就是习近平的这个几十年的福建到浙江到上海形成的他的这个帮伙。所以，中国共产党党内政党、派别、山头、帮伙这些词有它自己的特殊含义，但它都不是现代意义上的这个，就是刚才石板老师讲的这个派，它和这个派是完全不一样的。我想说，所以呢，我们讲就是看一个政党，不是光看它的名字，是都顶个党这个词，其实是要看它党内很多情况具体去分析它的。各位朋友，我们的 YouTube 欢迎大家订阅，赶快拿起手机搜寻《三国演义》123的3，国家的国，演员的演，议论的议，还在等什么？赶快拿起手机定下去。